绿牌的车子竟然不让上船。刚刚从工作人员那边得知，现在我们在这个轮渡轮里面，然后都是蓝牌的车子，真的好大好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国家大力发展新能源的车子，为什么绿牌的车子不让上邮轮？为什么？谁能给我解释一下？全部都是蓝牌的车，全部都是。